今天呢，我们来更新6道菜，什么菜呢？就是朋友到你家之后，你能拿得出手的6道菜。先做第一道芥末虾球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将这个虾仁呢稍微给它片一下，把里面的虾线给它去除掉，背部给它划一刀。片完之后，我们给它清洗一下，把虾线冲掉。好，清洗完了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用个厨房纸巾，把多的水分给它吸一吸，做一个腌制。我们先给它吸水。这个水呢，一定要给它稍微给它吸一下，你不吸一下，待会儿我们还要挂粉去炸它。如果这样水多的话，它容易脱浆哈。提前把它多的水分给它吸掉，这个步骤也很重要。我们腌制的时候只需给点这种柠檬黑胡椒海盐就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再做一个脆浆糊，这个脆浆糊是炸虾的时候表面有这种脆脆的感觉，教大家调一下这个糊。这里是100克的中筋面粉。30克的土豆淀粉，3克的五缕泡打粉。这个糊呢，你不光可以拿来炸虾，平时你在家里面炸什么鸡翅啊、鸡腿肉啊，这些都可以的。给它搅拌均匀。好，我们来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清水不要一次性加太多，不然的话，面粉如果水太多，它会有颗粒的。我们慢慢的加，给它搅转。好，这个糊呢，我们大概调到这种湿滑的状，有点像那种酸奶，它比酸奶稍微再轻那么一点点的时候，我们开始加点油在里面。油在里面什么作用？它可以增加这个糊的脆度，同时呢增加那个菜表面的光洁度。好，小半勺的油加在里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调的糊呢直接放入虾中，简单给它拌一下。就可以开炸了。好，这个油温呢，现在我们烧到5成之后，开始炸这个虾。你不要怕它粘在一起，我们用筷子轻轻的这样刨一下，它就会分开。这时候你稳住这个温度，我们慢慢给它沁炸。好，我们炸到这种两面金黄色之后呢，给它捞出来。虾呢是很容易熟的啊，那就可以了哈。虾仁炸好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做最后一步，给它组装在一起。在盆里放点沙拉酱，好，我们再加点黄芥末酱，炼乳和必不可少，来点炼乳。这个就不要去加什么盐味了，因为沙拉酱里面本身它有盐味。我们再来点芥末，芥末根据你的量定，有些朋友吃不了芥末就少加一点点哈，或者说一点都不能吃了就不要加了哈，这是比较冲的哈。再来点橄榄油，给它搅拌均匀。接下来就我们炸好的这个虾、牛油果、小番茄、芒果粒这些水果呢，你可以根据你的爱好可以去添加或者是修改，不一定要按我这3种水果去搭配。给它搅拌均匀。好，最后我们来做一个装盘就好了。好，最后我们再插上薄荷叶点缀一下。如果你家里面有欧芹树也可以，没有就加这个薄荷叶。第二个呢，我们做一个夏天都非常喜欢吃的椒麻鸡，鸡煮一下。你可以找个什么砂锅啊、铁锅都行，鸡脚也放里面。这个鸡呢，你可以根据你的自身情况，可以加什么鲜的鸡胸肉或者是鸡腿，甚至是三黄鸡都行。我今天用的是文昌鸡。煮的时候非常简单，我们给点姜片和葱段，直接开火。稍微给它加几颗这个叫黄栀子，可以增加这个鸡的颜色。我们来几个黄栀子，来点花椒酒、白胡椒粒，都是去腥提鲜的。先给它烧开，烧开之后呢，我们调成这种文火，让它慢慢去焖煮它，差不多个20分钟就好了。好，烧开之后呢，我们直接改成这种小火哈，让它慢慢去沁煮。一定要给它调成小火，不要用大火去冲，这样的话，其实你的肉质是不好吃的。尽量是沁煮的方式最好。好，这个鸡呢差不多已经熟了，我们给它捞出来。我总共呢是煮了20分钟，沁了10分钟。因为每个鸡呢它大小不一样，品种不一样，教大家怎么看哈，一定要把握一下。就捞起来之后，你擦一下腿上，只要它的腿上没有在冒血哈，它就基本上熟了。因为每个鸡它不一样哈，大家一定要去擦一下，不要说煮出来鸡是没熟的，你不能拿来凉拌。
好，我们要放入冰水中，快速的给它降温。接下来我们来调一个汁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调一下这个椒麻汁，碗里呢给点蒜，凉菜的一定要给点这种蒜哈。这是一个新鲜的一个大红袍的干的红花椒，我们来一点。这是干的青花椒，再加一小串这个鲜的，就是3种椒啊。美人椒，切碎的美人椒和这个2荆条，给它稍微搅拌一下，烧点油给它焦香一下。我们接下来，好，我们把这个油呢烧到6成热左右，给它浇进去。好，搅拌一下。这个碗呢是用可以高温的玻璃碗，如果你没有这种可以高温呢，可以用普通的不锈钢碗。接着我们调点味道，我们加入3勺的生抽。1勺的蚝油，蚝油在这里给大家说，就是如果你开封的蚝油，一定放在冰箱去冷藏，就是不要放在常温，常温很容易坏的，因为它是加了生蚝来提炼的。这个给大家讲一下，一定要放在冷藏。我们再给少许的食盐，白糖来个小半勺。这里呢，我们加点这个原汤，就是煮鸡的这个原汤，这个鸡汤我们来一点，好，给它搅拌均匀，把这些糖啊、盐啊给它融化。现在呢，找个小碗来赏一下味道，一定要赏一下味道，不然的话你这儿鸡是没有味道。好，差不多啊，这汁水稍微要咸那么一点点，这样你泡在鸡肉里面呢就刚合适了。好，接着我们宰一下鸡。好，最后我们给它浇上汁儿。第3个菜来做一个丝瓜烩蛏子。丝瓜呢，我们用个削皮刀把皮给它刮了。削过之后，它头尾我们给它切一下。好，去了皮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清洗干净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改刀，切成滚刀。这个你可以切成条，切成滚刀都行。改完刀之后，我们找个盆儿泡点水，在水里稍微加点盐，这样的话可以防止它发黑。如果你马上下锅呢，就不用做这一步了。比如你刚刚切了，马上就下锅，其实这一步就不需要做了，因为我们下来还要处理口目和这个蛏子，稍微给它泡一泡。好，口目呢我们直接切片，洗过之后呢我们再来切，就是你一定不要说切成片这里洗的话，它纤维就没有了，容易被流失掉啊。我们洗了之后直接切片。接下来蛏子我们给它焯焯水。好，锅里水开以后呢，我们加点姜葱、姜片和葱段，蛏子直接下锅给它焯焯水，来点花雕酒，好，差不多1分钟就快速给它打起来，不要焯得太久，不然它纤维就没有了。只要能保证这个肉能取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用温热水给它冲洗一下，冲洗的目的就是把这个肉取出来，边上这个黑膜也给它扯掉啊。好，锅烧热之后呢，给点油把锅润一下。好，我们给点油，下入什么姜片和这个葱段给它爆香。爆香后下入这丝瓜，把这口膜去翻炒。好，加点清水。好，调味我们给点盐。白糖，好，给少许的蚝油，盖上盖的煮个3分钟。好，3分钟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蛏子下进去，来给它烩一烩。盖起来再烧个2分钟。好，出锅以前我们再扯点水淀粉，
好，出锅以前稍微给少许的葱油或者鸡油都行，你有了就加，没有了就加普通的油。好，出锅。第4道做一个凉拌包菜，包菜呢直接用手撕就好了，就这不需要用刀哈。你给它撕出来，这种梗呢比较厚的梗呢就不要拿凉拌了，可以做其他的菜把它用起来，或者拿来做泡菜都行。因为凉拌的话这个太硬了，撕成叶子，只要这个叶子来凉拌。然后扯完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用了水给它清洗一下，多洗几次。包菜的话有时候它打药会比较重一点，多给它洗几次。接下来我们调一下这个凉拌汁儿，我们找个可以高温的这个玻璃碗，给点少许的干葱碎。蒜蓉必不可少，尤其是夏天啊，一定要加点这种蒜蓉，它起到杀菌消毒。葱花、小米椒、一点白芝麻，再来点这个辣椒面。如果你不能吃辣的，就不要加辣椒面和小米椒了。给它搅拌均匀。接着我们烧点油，给它激香一下。这个油温烧到5成之后，我们开始浇油。好，可以了。基本上把一些蒜啊、姜啊、葱啊给它弄香就好了。开始调味，给2勺的生抽，好，大半勺的陈醋，给点白糖，好，1小勺的盐。好，这个汁儿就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处理一下包菜。好，水开以后，我们在锅里放少许的盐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焯包菜的话，它有些底味啊。再给少许的油，油的目的是什么目的呢？就是隔绝空气，可以延缓这个蔬菜的发黄。好，直接下入包菜。好，烧开以后呢，大概有1分钟，快速给它捞出来。这个呢不要煮得太久，太久软掉了哈。一定把这个水给它控干，因为凉拌菜的话，你水不控干会影响整体的盐味的。好，控干后快速的装盘。第5道做一个牛肉蔬菜汤。因为有时候家里面会剩一些边角料，这个有一点，那个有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做成汤，一锅把它烩了。好，这里啊，我选的是个牛排，因为牛排呢炖的时间比较短，10几分钟基本上这个汤就能熟。如果你选牛腩的话，炖非常的久。用个厨房纸巾把它水分给它吸一吸，接着我们直接要改成这种小丁。肥的稍微给它分一下，待会儿先下锅给它煸一下，这个不用腌制，直接炒就好了。好，锅烧热之后呢，倒点油，把锅润一下。好，把热油倒出来，放上凉油。这时候先下入我们肥的这个牛肉，给它煸一煸。开小火，这是开始小火给它煸一煸。好，把这多的油煸出来，出香之后呢，接下来下入剩一部分瘦的。这个火可以开大一点啊，可以开到中火。我们沿着锅边烹入少许的花椒油，下入洋葱、口蘑、翻炒它，碎番茄粒。炒的时候呢，可以加入1小勺的这个番茄膏，这样可以让这味道更好一些。接下来加入清水，
好，盖着我们煮个8分钟。好，8分钟以后呢，我们再下入这个胡萝卜粒，其实就是你家里面剩的一些蔬菜都可以放。这个是个娃娃菜，开始调味啊，我们给点盐，好，来点蚝油。 好，盖着再煮个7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时间到了，直接出锅。最后一个菜来给大家做个酸酸甜甜的话梅小排。 首先，这个排骨呢，一定要选这种中段的排骨啊，就像这个，不要说拿头的龙骨来做，这是非常硬的啊，一定要选中排，中间这一段啊。话梅呢，我们提前半个小时给它泡胀，接下来直接把这个排骨焯水就可以做了。第一步呢，我们炒个糖色，来油保锅润一下。 好，烧热以后呢，把热油倒出来，放点凉油。 这步呢不要加太多，因为炒糖色的话只需要一点点油。这个糖我给大家说一下，这叫黄冰糖，就是有一种是白冰糖，白冰糖是提炼过的，黄冰糖就是没经过提炼过的冰糖，所以它颜色会比较发黄一些。它甜味也没有白冰糖那么的甜。啊，你用白糖都可以炒，只是给它介绍的冰糖。下锅的时候我们用小火慢慢去炒它。 今天我用的是油炒法，就是纯油来炒这个糖色，但是呢，你的油不要太多，如果油这里太多的话，最后它加过色了，我们加水了之后，它就容易蹦到人，因为油越多，它的温差越大，所以不需要太多的油。所以不要急，慢慢去搅它。很多朋友说这个糖为什么炒的都苦？一个是炒的太老了，还有一个是就边缘它糖焦了之后，它也会有这种苦味。好，注意啊，差不多大泡变小泡，我们就要开始倒水了哈。好，倒水。倒水的时候一定要沿着锅边去倒，并且你的水啊一定要倒的是热水或者开水，这样的话温差不至于太大。如果你倒凉水的话，会蹦着你的哈，温差比较大。稍微给它搅一下，让它熬煮一下，把这个油和这个水啊、糖啊充分的熬煮在一起。这里有一个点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你的水一定要大于你的糖浆。如果你的水比糖浆都还少的话，你倒下去就变成一个糖饼。好，我们熬煮个1分钟，给它倒出来。 好，炒完糖色了，我们穿一下这个排骨，冷水下锅，焯水的目的是去腥。这时候我们加点姜片、葱段，还有这个花雕酒啊，来一点。如果你用热水去焯，你想要排骨表面迅速的遇到高温之后，它就会收缩，里面的血水是排不干净的。所以我们焯水一定要用冷水慢慢去给它加热。 好，烧开以后呢，把这浮沫给它打一下。好，我们给它捞出来，用温热水再给它冲洗一下。好，冲洗的时候一定要用温热水去冲洗它，因为 你用凉水去冲的话，冷热会收缩，它肉会收缩了。尽量用热水去冲它，把姜葱碎片就去掉了啊，这就不要了。好，焯过水之后呢，我们用厨房纸巾把多的水分给它吸一吸，因为排骨呢一定要给它炸一下，这样的话更容易脱骨，吃起来会更香。水分太多的话，它会蹦着你，有时候它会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，我们在锅里倒上油。 好的，油温烧到5成之后，开始炸这个排骨。
先不要动它哈，它不会粘连的。待会儿你轻轻用勺子一刨，它就开了，不用担心它会粘连。好，这个排骨炸到什么程度了？倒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看吧，它的滋滋冒油，同时像这种锅头它是缩骨的这种状态，我们就可以来进行下一步操作。不要洗锅啊！接下来我们锅里加点水，下入排骨，一共加入3碗的水，泡的话梅给它倒进去。调味。给个1勺半的盐，糖呢加个6勺，因为话梅它有甜味有酸味，所以我们加糖的时候、加醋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下，不要加那么多。3、4、5、6，老陈醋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先来第1次醋。正常呢，糖和醋是1比1啊，先加第1次，再加入我们炒的糖色。好，给它盖起来，我们先收个20分钟。好，时间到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颜色啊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要做什么呢？一定要打点汁儿出来，尝一下味道哈。这话梅经过这个水煮之后再收汁的话，它的酸味和甜味充分的被激发了出来。现在我们要收一下这汁儿，如果什么酸味不够啊、盐味不够，我们再来做个最后的一个调整。开始不要加那么多。盐味有点淡的时候，我们再加点盐，酸味已经够了哈。好，来，我们再大火来收了。收过以前呢，我们撒点熟的芝麻。好，直接装盘。这6个菜呢，其实非常简单，学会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在你朋友面前展示一下。我是阿伟，请关注你第2的偶像。